到女神一词，大多数人首先就会想到范冰冰。虽然她一向以爷字当头，但每次出场依然是女神范十足。然而近日网友爆出范冰冰的一组素颜照，成为了微博上最热搜索讨论的话题，瞬间将女神拉下神坛。照片中范冰冰褪去了华服，身穿休闲装，皮肤虽然依然像瓷娃娃一样，但双眼却淡而无神。圆润的脸颊让人马上就能想到范小胖这个外号。很多粉丝看到图片后疯狂的转发，并直呼被范冰冰的素颜照吓到，感叹女神瞬间变村姑。除了范冰冰，还有很多女明星妆前妆后对比照在网上流传已久。早前有人爆出杨幂素颜现皱纹，后有张韶涵素颜让人无法直视像大妈，还有刘嘉玲素颜惊悚似老妇人等新闻不断被爆出。其实范冰冰的素颜虽然不见了平日里霸气的范爷气场，但也多了一份甜美气质，至少还是拥有女星中难得的素颜美。很多网友表示，好美素颜都比某些女星化妆好看，范爷随便怎么样完爆所有。女神并不是只有容貌妆容，更在于她的性格气质。